叉烧好不好吃啊？外边挂的那个蜜汁糖香特别重要。下说跟大家分享一个相对来说专业的版本，梅花肉做出来的叫做瘦叉烧，然后咱们这个五花肉做出来的叫肥叉烧。两种方法，两种口感，两种烹调步骤，但是它们最终呈现的味道都是一样的美妙。首先咱们开始打肉，左手一定紧摁肉，推出去，拉回来，片片完整。来，聪哥你又得现身了。在整个的前肩胛的下边这块有一坨肉，就是这个梅花肉的位置。打好这个梅子肉，咱们开始打五花肉。五花肉的肉皮咱们不要留下来，大刀整切，中间再分开。呈现出一个完美的开放状态。因为夏叔对于全国各地的菜式呢，都多多少少有些了解。我也是希望大家伙能够给我一些的建议，希不希望夏叔带着专业的视角到你的家乡，帮你寻找你想要分享的味道。但是咱们先调配一个盐，一般做广东的烧鸭呀、烧鹅呀，包括烤乳猪，它都会用到这种盐。它是那种咸甜香的状态，要让肉松化，这个东西必不可少。大哥，你这猕猴桃都用金果啊，会不会成本啊？这个猕猴桃呢，它主要的成分就是里边的木瓜蛋白酶，是天然的嫩肉剂。把调好的盐放到里边，2勺海鲜酱，2勺的香滑磨齿酱，2块红方腐乳，2勺的柱侯酱。这些酱料呢，都是我们在粤菜料理里边会经常用到的，超市很能买到。我也希望大家伙能够把咱们平常用的柴米油盐酱醋茶稍微的丰富一点，让我们吃到更好的味道。如果说您家旁边超市有这种现成的叉烧酱，咱们买一件用也行，但是它的味道要差很多。洋葱、小葱、香菜根、姜片，还有拍松的蒜，就是把这些简单的酱料给它放在一起。我知道说简单酱料肯定会被骂，但是这要对于我们一些专业的餐厅酒楼，也就是有了80%的初级酱。糖不够，你别加了，一会儿外边还挂糖呢。咱们先去吊烧肥叉，在它瘦肉的地方穿插，肥肉地方插到上面，它是不吃力的。进烤箱，咱们开始烤叉烧，兵分2路，烤瘦叉烧，人间最香的味道不过如此。因为空气炸锅呢，它一般都是热力从上往下，烤的前期过程中，一定是要让盘子上面有一些的锡纸。咱们180度烤它20分钟，把锡纸撕掉以后烤它10分钟，依然是180度。蜜汁糖浆特别重要，也是给大家分享一个商业版的吧。1份的水，3份麦芽糖。哎呀，为了配合你拍摄，手呢一定要沾水，这样的话呢糖就不会粘手了。逐步熬散熬化，半份砂糖，少放一点点的生抽，剩下的就是小火慢熬，勺子倒放，呈现出倒3齐的这种状态。糖浆温度降低一些，半份的蜂蜜，复合的甜香味道，这不就来了吗？剩下就是正式的挂蜜糖。所以说，只要是学会了方法，完全可以自己去 DIY。开涮。往炒饭里边加汤，我觉得中国没有人敢这么干。真的假的？扬州炒饭经典道地的就得这么炒，光配料就有14种。今儿个下说啊，就把这扬州炒饭的3种状态：碎金炒饭、月牙白、金果银，让你一次看明白。锅里边呢放点花生油、葱花。扬州炒饭不管哪个版本，3片葱缺一不可。金华火腿5年陈冬腿，鸡腿肉煮熟了，留鸡汤，把肉切成粒儿。鸡胗子，渤海湾的辽参、冬笋丁、冬菇丁，咱们先进行一个合炒，腌好的虾仁，15年的女儿红临椒锅边，去腥膻增鲜香。浓鸡汤，金华火腿蒸出来的原汤，熬住连汤带肉，虾子。因为一道美食认识了一座城，扬州炒饭堪称是经典代表之作。所有的食材在锅里边煨煮呢，差不多在5分钟左右，补充一点点的盐，10来克的白糖，调出完美的合味鲜。白胡椒粉去异味增鲜香。一道炒饭成就了一道经典的中国味道。我觉得如果按照夏叔今天的方法，你在家里边试一下，一定不会让你失望。5分钟左右的煨制倒出来，浓香之下，我们就开始挑战越来越难的扬州炒饭的过程。第一步，先把蛋清炒成月牙白，让蛋清和空气充分的融合。热锅凉油，油一定不要多。扬州炒饭讲究就是一个少油，筷子微微出现温度，让蛋白逐步的成熟，蛋白不能上色，这才能敢称之为月牙白。锅子不需要刷，蛋黄一并搅散。陈年黄酒这一步极为重要，蛋黄里的腥膻味道会随着一会儿的酒精挥发快速的消散。第3步，鸡蛋充分的搅打，敲黑板了，划重点了。这一步锅里边不放油，鸡蛋入锅，米饭入锅，这一步极为重要。扬州炒饭如果说是油大了，只配卖到8块8。鸡蛋已经包裹上每一粒银色的大米，这才是正宗道地的金果银。米饭微微有些脱水了，翻动的时候已经有了金属摩擦的声音了。
补点油。5克油的加入，米饭在这个时间段它会自然跳动，粒粒分明。中国首个往炒饭里边加汤的步骤，腌料带汤浇到锅里边，再次炒干炒散，满舀一勺往锅里边一浇，再次的炒干，如此循环往复3到4次。温润弹牙，3遍连汤带肉，这吃的就是一个功，而且吃的还有扬州城的文化底蕴。它流传真的是有它流传下来的道理，没法复制，没法被超越。汤汁散尽的时候呢，2遍葱，快速的翻匀，煮熟的豌豆，月牙白进锅，碎心进锅，将近完全的粒粒分明的时候，我们把火改成最小火，掏出一个小肚，这就是我们扬州炒饭3遍葱的精髓所在，承载着数百年历史的一道中国经典，一定跟着夏叔一起学学吧。开涮！这个菜它是一个厨师和一个食客面对面的一个对决。我会做，你不会吃，这道菜没法吃；你会吃，我不会做，这道菜也没法做。经典中的经典，山东菜油爆双脆。这一个猪肚50块钱，只选它肚仁儿的地方，把里边的油给它选净。猪肚有2层，猪肚和下边的猪肚皮儿分开，这上面的这些油脂一点都不能留，它就是很麻烦，吃功力的一道菜。所以说，一般的餐厅不敢卖，一般的厨师可能也做不出来。你们更得好好看。夏叔啊，只分享这一侧，这个刀口就极其讲究了。切鱼鳃花刀，切掉2/3的地方收刀，浅了不容易挂汁儿，不容易受热成熟；深了，整个的刀口形状又不好看，就得是像梯田似的。还行。你把那个孩子过去了，行，翻过来依然得是形状完整。开长条，3刀一断，一定得是这刀口。这道菜有用鸡胗的，但是鸭胗的口感味道最好，挺掉外边的皮，只要里边的胗子肉。切10字花刀，2/3的地方收刀，得切鲜的，不能切冻的，增加了刀工的难度。最关键的一个步骤，1洗2泡3腌，残留血水完全的清洗干净。泡好的葱姜花椒水去压住这个猪肚鸭胗子的腥膻味，浸泡时间也就10分钟左右。调味的过程，在整个烹调过程中一定是要提前做。葱、蒜片、花雕酒、盐、白胡椒粉、醋、清水搅拌均匀。就是这个味，水淀粉、葱椒油，它对于味道重的这些菜是特别的适合。把这里边的料挑出来，稍微的长干一下。这道菜现在你觉得我该卖多少钱了，南哥？哪个得288呀？我可以跟你说是灰类赔钱。腌制也是必不可少的啊，2分口盐、白胡椒粉、花椒酒，轻轻的抓捏，少来点淀粉。汆到这个步骤呢也是非常的重要，放上花椒酒、葱姜、花椒，在这个水里边给它浸煮一下。小朋友会在我的评论区里说，一道菜哪有这么复杂呀？但是我可以真的认真告诉你，极致的中国菜真的是这么复杂。葱姜给它打干净以后，双脆入锅时间10秒钟，快速的倒出来，真正的爆炒这才开始。热锅凉油，双脆进锅5秒钟。1、2、3、4、5，出锅，也不用刷锅，把这葱蒜简单的煸炒一下，回锅，调好的酱汁儿改到最大火力，锅底芡汁不能有多余的，淋上葱椒油，经典中的经典，油爆双脆。一定是可以把生米炒成熟饭。锅子烧热了以后，灵魂所在猪油，这里边能不能不用猪油？我也试过，但是它的那个香味会减少很多。腊肉、腊肠、海米，先问海米借鲜，问腊肉、腊肠借油。晶莹剔透的时候，干香菇摇住丝，就是咱们吃的扇贝。泡了1个小时的生糯米，现场演示一个生米做成熟饭的过程，就是在家里边这个剩米饭1天最多冒尖的2天，少做点，吃的勤一点，对身体好一点。糯米已经开始脱水了。生炒糯米饭不是一直由生到熟的炒，而是边炒边焖，开足中火，浸泡香菇的香菇水淋洒进锅里边，翻拌均匀，盖盖焖它3分钟。锅盖上的水汽呢在逐步的消散，这就是我们打开锅盖继续翻炒的这么一个黄金时间。这和扬州炒饭呢有异曲同工之妙，通过了不停的补充水分，让它的鲜香味道更加十足。现在这个米是不是比刚才饱满一些了？长了。它一定要选择这种长粒儿的糯米，不是那么的黏，它还能保证形状完整。浸泡海米的海米水淋到锅里，再次的翻拌，穿插洞孔，中小火的状态，再焖它3分钟。这道炒饭炒好了真好吃。刚才我舔了一下那筷子的满口的鲜，开盖闻香，糯米的底部已经传递出来了金属的声音。焦焦香香的打散以后，第3遍蒸瑶柱的瑶柱水翻拌均匀，搭配上一些的胡萝卜，传统没有啊，夏叔觉得有营养，盖上盖子，依然看锅盖上的这个水汽的变化。最后一步炒干水分，真鲜啊，黏黏糯糯的。开大火，花雕酒淋在锅边，来一点点的酱油，来点盐，白胡椒粉，剩下的就是一个字儿：生炒糯米饭的炒。就是通过这种方式让米饭快速的脱失水分。一大把的小香葱往锅里边一放，再次的焯拌。你干嘛来了？差点。临出锅再放点坚果，
一定是可以把生米炒成熟饭。